03号腮红刷，用腮红刷少量沾取腮红，从笑肌的顶点开始往斜上方轻轻的涂抹，或者也可以在两颊画斜长的椭圆形，这样有修饰脸型的效果。这支刷子也可以用来做腮红叠加，我们沾取浅色的腮红刷在眼下三角区提亮的位置。